复姓有哪些？复姓是指由两个及以上的汉字组成的姓氏。我国现存的复姓共有81个，欧阳、太史、端木、上官、司马、东方、独孤、南宫、莫齐、文人、夏侯、诸葛、尉迟、公羊、贺连、澹台、皇甫、宗正、濮阳、公冶、太叔、申屠、公孙、慕容、仲孙、钟离、长孙、宇文、司徒、鲜于、司空、余秋、子车、齐、关、司寇、乌马、公西、专孙、攘四、公良、七雕、乐正、宰辅、谷梁、拓跋、甲骨、轩辕、灵狐、断干、百里、呼延、东郭、南门、杨蛇、灰生、公户、公玉、公仪、梁丘、公仲、公上、公门、公山、公坚、左丘、公伯、西门、公祖、第五、公城、万丘、公西、南荣、东里、东宫、仲长、子书、子桑、即墨、达西、楚师。复姓的四个来源：一、封邑而来，如钟离、灵狐、梁丘；二、居地而来，如东郭、西门、南宫、百里；三、官名、王父之字、爵系、族系而来，如司马、公孙、司徒；四、源于少数民族部落，如慕容、贺连、拓跋、独孤。